也不是盖的，今年又在德国纽伦堡国际发明展拿到了2面金牌。这把雨伞可是机关重重，雨伞本身可以抽出拐杖，伞顶还加装警示的 LED 灯，还有伞柄可以变出手电筒。这个发明获选了德国纽伦堡国际发明展的金牌，发明的人就是就读台中高工3年级的黄恩典。当初看到外公外婆行动不便，激发他的创意，最后一头栽入。他说以后就要靠发明为生。我比较倾向于发明是为了谋生啊，对，但是一方面也要有办法造福人类，才会有人去用它。拿金牌为国争光的，还有发明胶水罐滚轮结构的2个大男生。滚轮让胶水涂抹均匀，解决了使用不方便的问题。不过要念书、要发明、要出国比赛，已经念高3的李继珍说，荒废了不少课业。他说要激发创造力，学校应该少教些死板板的知识，多教关于生活的一些知识，而不是就是只会教你们学生就是读书读书读书。爱因斯坦也说过，就是知识从来就不是力量，知识只是钢铁，只有想象力能把它变成武器。这些去参加比赛的孩子得由家里负担至少20万的费用，负担不小。不过教育部表示，这种以私人名义去参加比赛很难补助，但如此优异的成绩还是可以在大学申请推荐时加分，对升学多少有帮助。记者林美刘翰林台北报道。